好，我是 Airbuggy 的 Jacky 这小编。那我们这一支影片是要教消费者呢，怎么样把内胎拆出来，以及如何把内胎装回去。那当然也包含了怎么样拆外胎跟怎么样装内胎的过程哦。好，那我们现在开始了。首先呢，如果我们要拆内胎出来的话，我们要先把我们的气嘴打开，然后我们接着就是用手指头去刺中间这个凸起物，然后就开始放气咯。好，我们就把气放光，然后大家都会听到放气的声音，对不对？好，稍微捏一下。好，那我们今天捏完了之后呢，我们现在准备要用工具，然后来去做一个拆除外胎的动作。好，首先呢，怎么样挖开呢？我们要先准备一个像这样的挖胎棒。那这样的挖胎棒呢，其实我们到一般的自行车行都可以买得到哦。好，那接着我们就是用挖胎的这个位置，我们就是从轮框里面插进去，把它这样拉出来。拉出来之后，我们就是横向哦，再一次，好，拉出来之后我们就横向移动，像这样把它刮刮，好，这样子我们的外胎的这个边缘就打开了。那这个时候呢，我们只要用把这个气嘴推进去，推到里面去，哎呦，推到里面去之后呢，好，我们就可以把内胎像这样子拿出来。那像我们的内胎就取出，我们这样内胎就取出咯。好，那外胎要怎么样取出来呢？也很简单，我们就像这样子抓住，然后把它掰开，这样就抓出来咯。好，那接着呢，我们现在要示范的是如何将外胎安装到轮框上面去。那首先呢，第一个，所以小编都习惯抓住这个地方，然后呢，像这样压压压，这样子就装进去了。好，那我们装进去之后，怎么样去安装我们的内胎呢？也很简单，首先呢，我们就找到这个洞洞的位置，就是气嘴洞洞出来的位置。好，接着呢，我们就把这个气嘴推进去。好，那推进去了之后呢，我们把气嘴稍微往内，你看是不是就出来了呢？对，好，那接着我们就稍微抓出来之后，接着我们就把其他的内胎均匀的塞到里面，均匀的塞进去。好，那塞好了之后呢，确保这个内胎是自由的，而不是被旁边的外胎边缘压住的状态。好，那接着我们要怎么样做呢？好，接着这个时候我们这个内部有个推的力量，从下往上推的力量，外部呢则是有个搬进来的力量。好，那两个力量同时作用的时候，就会呈现像这样子。嘿，我们就是一路的从边边把它塞进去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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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塞进去。好，那最后这样子外胎就已经装上去咯。然后我们再次确认一下 ，OK， 内胎也是可以顺畅的。好，这个时候我们就可以帮轮胎进行充气的动作。那充好气了之后的话呢，我们就完成了整个拆除外胎，然后拆除内胎，安装外胎，安装内胎的完整的一个流程。那谢谢所有的朋友，如果有任何的问题或是不知道细节的话，也欢迎在我们的影片下方做留言哦。谢谢你们，拜拜。